昨天我们谈到老挝女人的欺骗，今天我们再来聊一聊老挝小孩他们的礼貌，以及家庭教育和学校教育在培养小孩这种礼貌之间的关系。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老挝非你所想。我去过很多国家，也接触过很多国家的小孩。我觉得在我去过的这些国家当中，老挝的小孩是最有礼貌的。这也是我愿意把小孩留在老挝上学的一个重要原因。记得我刚刚来到老挝的时候，那时候我们主要做的事情就是安装摄像头，而且那时候我们的客户基本都是那些当官的或者有钱的人。每当我们去到这些地方安装摄像头的时候，不管这些小孩在玩手机、玩 iPad， 他们的父母都会让他停下来说路马萨贝里个爱飞呢。那些小孩不管是在做作业还是在玩手机游戏，他们都会停下手中的事情，然后站起来，双手合十，对着我说萨贝里 FA。 而且接下来父母一般都会对孩子说路ไปเอานั่นให้ FA กิน呢。他们的小孩就马上会去拿水给我。像这些给我感触的还不是那种普通的家庭，就是家里条件非常好的有钱人或者高官。我觉得像这些小孩可能在我们中国或者其他一些国家真的就是衣来伸手饭来张口这种，但是在老挝他们很多事情家长都在培养他们的独立能力，培养他们对人的这种礼貌。后来我的小孩也在这边上学，不管是以前的 KIS 学校还是后来的 PIS 学校，当我们每天早上送小孩去学校的时候，都有校长和一个值班老师站在学校院门口迎接每一个孩子来到学校。校长和值班老师都会对着每一个小孩双手合十，萨百里顿少。小孩同样也是这样对着老师。他们到学校的第一节课，大部分都是跟班主任老师聊天。我也曾经问过一个朋友，他是在一个学校里面当老师、当班主任的。他跟我的说法是，他说早上因为经常会有堵车嘛，学生他有些会来得比较晚，所以第一节课他们一般都是那种聊天的形式，说说小孩在家里的情况啊，问问那些作业做得怎么样啊。这边极少会有那种情况，小孩来晚了会在外面罚站体罚，几乎是没有的。还有就是在小孩放学的时候，从幼儿园到小学他们都是这样，最后一节课班主任或者最后一节课的老师站在教室的门口跟每一个学生单独的告别，会一个一个的跟他们说路ออกไปเปิ่งทางเปิ่งร้อนเด้อเฮ็ดเวียกบ้านแล้วช่วยเวียกพ่อแม่เด้อนอนไว้ตื่นเช้าเด้อลูก。这个时候小孩也是一样，双手合十对着老师，嘴里不断的说对对对อาจารย์对少ครู。这边一般都会用 A、B、C、D 来表示学生的那个分数等级，一般就是多少分到多少分是 A， 多少分到多少分是 B， 多少分到多少分是 C。 小孩更没有像我们中国那样去排名次。接下来我们说家庭对这些学生的影响。老挝的小孩基本都是从小父母就带着他一起去布施，去庙里，从小就让他们亲手去做一些自己能做的小的事情。见到所有的亲戚朋友甚至不认识的人，他们都会让小孩双手合十，教小孩说萨百迪。亲戚朋友他们碰到小孩一般都是会带着小孩唱歌跳舞一起玩，极少有人会问到你考试考得怎么样啊。其实我们很多中国人也知道，在我们自己上学的时候，你看那些亲戚朋友，越是他们自己在上学时候一塌糊涂的这种人，老是去问别人的成绩怎么样，考试考得怎么样，考到多少名次。在老挝是极少会碰到这种情况的。老挝的小孩学习是比较轻松，特别是周六周日，他们的父母都会带着他去跟关系好的亲戚朋友一起野炊啊、郊游啊，或者一起吃饭、唱歌跳舞。他们小孩从小就比较轻松，
可能就是这种环境的原因吧。在老挝极少有小孩跟父母相处的不好的，而且你只要看到老挝小孩，几乎所有老挝小孩都是特别有礼貌的对人。好了，视频的最后，我们一起来学习几句简单的老挝语。小孩 ，de noi， 亲戚 ，pi nong， 听话 ，fan kwan， 懂事 ，kam hu， 有礼貌的，有素质的 ，mi malanya， 不礼貌，没有素质 ，bo mi malanya， 分数 คะแนน， 家庭作业 việc ban， 帮爸爸妈妈做事 ช่วยviệcพ่อแม่。再复习一下老挝人天天挂在嘴边的你好 สบายดี 谢谢 ขอบใจ ขอบใจเด้อ 再见 บายก่อน。一般我们第一个人说拜ก่อน就是再见，那另外送他的这个人不是说再见，而是说สวัสดี，我们中国说的走好，好运。好了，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欢迎关注、点赞、收藏、分享。老挝非你所想，带你了解一个真实的、不一样的老挝。拜拜，我们下期见。